大家好啊，今天是7月17号。这个刚才在滴滴出行官网上看到一条消息，滴滴出行自己说啊，网传滴滴出行将于7月20日停止网络服务的说法为谣言，公司已向公安机关报案，并依规向网络安全审查办公室报备。我的意思呢，就是。你滴滴现在呢，已经被7个部委约谈了，就不要乱说乱动。你现在呢，就是这2只手啊，已经被人摁在桌子上了，裤子也扒了。所以呢，你就不要再说，不要再发任何消息。等这个事儿过了以后呢，如果你们还安全的话，然后。再发其他的消息。这个7月16号呢，这个中国网信办会同就是国安部、公安部、自然资源部、交通运输部、税务总局、市场监管总局等于7个部委，就是联合进驻滴滴，就是开展网络安全审查。那么这7个部委啊。联合就是审查，就是一个就是民间组织，这个是在中国有史以来呢，这是最大的一次。这个有的网友称呢，叫是七堂会审。这个七堂会审，我就明确的跟你说吧，这样对这次对滴滴呢，它不会高高举起，轻轻放下。这七堂会审呢。根本不是来给你治病，这个呢是过来给你验尸的。这个滴滴这个事件呢，就是涉及范围之广、性质的严重呢，这是非同一般的。这就是明确的，就是已经告诉你一个传达一个信息是什么？这次是背后之间的政治博弈。已远远超过，就是说什么你滴滴公司数据安全，数据安全，纯粹就是找一个托词，就是利用数据安全这个，然后就开始要，就是说整治你，整顿你，俗称就开始要办你了。这次滴滴呀，我跟你讲，不是说光换一个领导层罚款就能解决的。极有可能有些人要就是要坐牢。我给大家梳理一下，就是说这个时间线啊，滴滴6月30号美国上市，然后就是出现，马上就出现在监管触发名单上。那么7月2号呢，中国网信办发通告，对滴滴出行实施网络安全审查，然后并要求其呢。停止新的用户注册。7月4号，滴滴就是被网信办下架，滴滴出行就是被网信办下架的这个原因是什么？就是说滴滴出行 App 严重违规收集个人信息。那么7月7号呢，就是市场监管局对滴滴出行。就罚款4400多万人民币，然后7月9号，网信办再度下架滴滴旗下25款 APP，然后就照昨天7月16号，7部委进驻滴滴，开始网络安全审查。网络上说滴滴给滴滴定性是4个字是阳奉阴违，其实给滴滴定性是8个字，阳奉阴违。蓄意欺骗，这后边这个蓄意欺骗呢，比这阳奉阴违呢，还更厉害，因为你是蓄意欺骗谁呢？是蓄意欺骗党中央。这个他在就是中国百年党庆之前上市呢，就是等于已经背叛了这个官方的信任。他激怒了一些人，这一些人是谁呢？说白了，就是激怒了中共的高层，啊，把老大给激怒了。
这就是跟着这老大呢对着干。这个也说明什么？就是说滴滴背后呢，他就说这个背后这些人吧，你甭管是权贵也好，太子党集团也好，就是根本没把这个核心呢、西核心呢放在眼里，就是明着挑战你这个西核心的权威。如果这次习近平他不就是做出这种强硬报复的话，就相当于哦，我管不了你是吗？我治不了你们这帮人是吗？就是那意思，就是我如果办不了你们这帮人，就意思就是我就软了，我就示弱了，知道吗？这跟明年就是说他这个习近平能不能连任呢？这个都构成威胁。这个滴滴，无论滴滴也好，阿里巴巴也好，还有什么腾讯也好，就是每一家这个巨头，无论是科技巨头，实体经济这个巨头后面，他都站着一个或者几个这种红色贵族，知道吗？这红色贵族呢，他也分派，知道吗？他也分这个什么江派、团派、什么习派。就是这次滴滴背后呢，就是这几派，就是斗，看看到底谁呢，斗得赢还是斗不赢？我为什么说这次滴滴出行处罚要远超阿里巴巴呢？因为他呀赶上这个时间点了。时间点就是什么？就是本来让你是在7月1号党庆以后。然后你再上市，然后可是你呢，就偏偏在6月30号，然后就上市，这个就是明着跟你挑战。胡锡进呢，在环球时报上，7月5号在环球时报上，实际上已经就他就是侧面的已经点名了，你知道吗？滴滴出行，美国上市，它就是排名第一、第二的股东都是外国公司。如此说来，滴滴出行违法违规收集使用个人信息，就不仅是侵犯用户的个人利益，更是损害国家的安全利益。就这一句话就给你定性了，你如果要是说出卖什么用户的信息啊，这属于什么个人利益，这大不了商业上，知道吗？它有商业上的法律，大不了罚款，你整改一下，损害国家安全利益，这个就你基本上就给你定性，就说你是叛徒，你知道吗？就差说你是什么叛徒、走狗、卖国贼。胡锡进他不是在《环球时报》上说嘛，就说国家网信办对滴滴出行该出手时就出手，要求滴滴出行下架整改，既是维护个人信息安全，更是维护国家安全，因此深得人心。然后呢，你就是滴滴出行呢，你们在7月4号呢又犯了一个错误。就是你们那个副总裁李敏呢，他就说什么滴滴数据都存放在国内，绝无可能交给美国。我按理说你们这个滴滴也应该有点这种政治敏感，这个时候已经给你7月2号手机 app 下架，你们还是要这个，还是要反驳，还是要这个，就是说什么要说明啊，还是要解释。你们那个时候还看不出来这个风头就是往哪边吹吗？对吧？风向是往哪边变吗？你们这个政治敏感比这个许家印呐，这个要这个敏感度要低得多。你看人家许家印，对吧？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恒大，对吧？为了国家，我愿意把恒大献给我们伟大的祖国。你们真应该滴滴啊，真是应该学习一下那个许家印。就非法收集个人信息啊，在中国那个手机 App 上几乎都有，腾讯、阿里巴巴、美团，你说哪个没有？
对不对？这监管机构一直漠视，然后这次这么多部门高调进驻滴滴，对不对？这个明眼人一看呢，这个就根本不是说冲着你这个什么非法收集个人信息或者这种信息安全过去的，对吧？他公安部、安全部这些人进驻他是干嘛的？他们是奔着你那个什么非法收集信息过去的吗？对不对？他是就是这次就是要办你个就是那个危害国家安全罪，危害国家安全罪上至死刑，你可想想好，明白这意思吗？7月2号的时候，有人就说，就是滴滴在海外上市，把数据打包交给美国。然后滴滴回应就是什么，希望大家不传谣，不信谣。7月2号就当天，滴滴出行手机 App 下架。那么今天呢又传出来7月20号停止网络服务，你又来一个什么不信谣不传谣，而且还向滴滴公司已向公安机关报案，并依规向网络安全审查办公室报备，你这说白了就是什么？没必要，多此一举。现在公安部也在你们那儿，对吧？安全部也在你们那儿，对不对？然后那个网信办也在你们那儿，你们还报什么案？你们直接就向他们报案不就可以了吗？你们这个真是多此一举啊！反而呢，你把这个7月20号停止网络服务呢，然后你现在又吵得沸沸扬扬。这个时候，我告诉你，滴滴，你记住，记住就是两个字：低调，低调，低调，再低调。也许这次你还能保命，好吧？这段先说到这儿吧。